这边应该是一些红树林浅滩，然后这里栖息了很多候鸟，这里环境保护的挺好。一路开车，觉得这边的风景都很好，天然的那种，有山有水。现在我们相当于在乡村小道中。看这里就是一个小地方，风景居然那么美。我们会一直开到古城去，这是途经的风景。很擅长做这些鱼饼之类的，新鲜货。这是一个他们拜神的一个地方，这是属于平海古城的一个庙宇。看这个灯笼好有特色，这里烧香拜佛。这是潮汕地区特有的那种浮雕，就是比较与众不同，栩栩如生，色彩鲜艳那种。这吃素的都有，因为它这里是佛教比较多。这就是平海古城。这个古城墙，来的，上来看一下。这是路边的牛，随意吃草，拉了粑粑这个。这是另外一个别墅群洋房。牛群，是牛群。那几只牛可是从这里来的。刚刚好多鸟给吓走了。哦，鸟在那里，上面。他说这个一滴水的门票要68块钱一个人。看一下这边。可以放在那里，要你走路上去。这是什么？